一早上起床，两眼相望，对着镜子看胖没胖，哇，精神真爽，又减了几磅，真是好样。这样下去有希望，我把音乐棒，噪音大的无法阻挡，像牛魔王。早安，二送你三个瓶子，把祝福放在第一个，希望你幸福，把快乐放在第二个，希望你开心。第三个，我什么也不放，希望你不快乐时自己放下烦恼。三，其实千万个美丽的未来抵不上一个温暖的现在。其实每一个真实的现在都是我们曾经幻想的未来。早安，新的一天。四，日常关心短信大全，放瞬间，隶属世上桑田沧海时空里，习惯人间疏朗寒蓝，是朋友心仪斗转情不改，是知音天涯海角寄心怀。早安，五少年，月圆月缺，月缺月圆，年年岁岁，暮暮朝朝，黑夜告辞现离日，笑脸花开花落，花落花开，夏夏秋秋，舒舒凉凉，晨曦映照普仙篇。横批勤俭持家，祝福早安。六早上朝霞满天，祝你平安伴身边。中午烈日炎炎，祝你幸运一整天。晚上日落西山，祝你快乐在心间。七祝身体健康，牙齿掉光，一路顺风，半路失踪，一路走好，半路摔倒，天天愉快，经常变态，笑口常开，笑死活该。八一丝真情胜过千两黄金，一丝温暖能抵万缕寒霜，一声问候送来温馨甜蜜，一条短信捎去我万般心意，天天快乐，开心过下。九努力是人生的一种精神状态，往往最美的不是成功的那一刻，而是那段努力奋斗的过程。朋友，愿你努力后的明天更精彩。早安，神，岁月可以像溪水一样流逝，像落叶般腐烂，如白云般飘散，但祝福永存在漫漫人生旅途，它会永远陪伴着你，给你温馨和力量，给你鼓励，愿你永远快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